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Frank。这个风扇呢比较旧了，现在的叶子呢都已经向下坠了，它不是平的了。房东觉得有点旧，所以呢想买的新的，也算是差不多跟上面那个。这个是延长杆，然后这是最便宜的。那为什么要用这个延长杆呢？第一，吸力比较高一点；二呢，它是一个倾斜的，那必须要用到这种杆子。先拆除上面的，像这种呢比较简单。我们拆除的方法，只要把这个开关关了，没有电就不用去那个总闸那边去关闭了，所以这样就可以了。安全第一，测试有没有电。OK， 没有电，可以拆除就是最简单的。就这么简单。说明书，风扇LED 3个灯泡，风扇爪，灯口、灯罩，又一个灯爪，不是灯罩，灯罩。OK， 这个吊杆呢，你们看，它原本带的只有这么长，因为它上面是倾斜的，它不够用，所以说我们需要买一个延长的，然后把这个替换掉。我们需要，它现在是一体的，那我们先把这个螺丝卸下来。这个不用完全卸下来，只要松一下，松几口就可以了。然后这边这个旋转一下就掉了。那我们需要先把上面那个旧的去下来，然后把这个拧上去。不认的东西怎么拆出来就怎么拧上去。东西这么多，我们先装什么呢？第一呢，先装这个。它这里边带这一包里边呢，什么都有了，螺丝、接线的头，这边螺丝，大家看这个颜色跟地板很接近，我们就用这个，这样，这里要用到电钻。一个搞定，放旁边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把这个螺丝去掉。它这个呢，有什么用呢？是固定在运输的时候，怕它一直旋转磨损。那有这些皮子固定呢，它中间是转不动。这些螺丝呢是用不到的，因为这个上面都已经带螺丝了，所以说那个不需要，卸掉就可以了。但是有的是需要的，要看情况来决定。那我们上这个呢，如果你能看得到呢，这边都有个槽，所以这些东西只要放到位置，它都不会错位。然后它那个槽正好就是卡在这个地方。现在这个就是做这个灯，这里面配了一个多的螺丝，用不着的螺丝来那白线对白线，黑线对蓝线，就是插上去就可以了。这有3个螺丝。安装的时候呢，这边有个口，这个口通常呢就是给这边有一个开关是反转或者正转用的，所以这个口呢就是卡在这个开关的地方。我最不喜欢它这一块的，它这个应该提前安好，很难安，就因为电线太多了。我们只要按下去呢，
我们可以旋转这个电扇，然后装第二个。现在要先装，等一下电扇安起来很难装。我最不喜欢装这个了。这边还有一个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把它翻过来，撑开，然后把这个卡扣拿了，然后这个就可以抽出。这两个螺丝也要松掉。松到什么程度呢？就是这个可以放得下去就可以了。买这个呢，你要选择跟你这个风扇搭配的颜色去买。我们把这3根线从这头 ，OK， 这边出来了，我们直接，它这个不够大，比较松，没关系，我们把这个轴承穿进去就好了。现在穿进来，再用这个锁上，再接下来。它是掉不下来了，但不够固定，所以我们要把这两个螺丝再拧紧。这样它就成一体了。大家看这个，我们要把这个头卸下来，按到那个新的上面去，要按在这个地方，代替这个短的。我们先把这个螺丝卸出，然后呢，这个呢往下。滑，这里边又有一个，这个 ground 也卸掉，这样呢，这个就拿出来了。这个怎么卸就怎么在那边安。我们需要先把这个盖子穿过来，遮盖罩，然后再穿这个黑色的球。我们同样用这个呢，我们直接给它穿过来，它这边有2个孔。给你的不同的螺丝，有的比较大，有的比较小。那我这个比较大，那就拧下来。现在呢，我们要把这个黑色的拿上来。上来之后呢，正好这边还是给你留着拧这个最后一个固定螺丝用的地方。那大家看，这个是最后拧的固定螺丝，中间有个轴。然后这个 ground， 那这样就可以了。现在这个线是比较长啊，我们不需要这么长，我们可以这样给它用钳子夹断，然后再用这个扒皮的把它皮扒一下，这样呢我们就不用上去再扒这个皮了。那这个在上面等一下怎么操作呢？这个就像这个是旧的，就是在上面已经固定好了。大家看这边是有一个口子，那我们拿了这个放在这个口子里面，它会挂在这个槽的地方。那最关键的时候就是这个，它这个后边呢会有一个小半头，怎么讲啊？这个地方呢，就是这边有个豁，这个豁呢。你要放上去就左右旋转，就是像这样，你要左右转，转到它正好整个锁在这个指定的位置就可以了。它等于说它俩就成一体的了。然后找到这个，好了，现在锁上了。每次都有安全第一。虽然我们点过了，但是还是要测试一下。OK， 这个下面呢是灯的开关，那这个呢是风扇的开关。大家看，现在是这样转的，大家还记得吗？这边有一个黑色的开关，现在好像是往上转，这样风是往上打。我们需要风往下呢，
当一下，我们再拉一下，它就这样转了。这两个链子没有分，随便挂哪个就行。这个风扇的倒影，它只会在上面出现，它不会在下面出现。上次有朋友说，为什么会有倒影？可能他是不是看到上面有？那这个是没办法，所有的只要有光，它就会有影。